常识主席李泽钜因病将不会出席下午中联办主任骆惠宁主持召开的抗疫行动事项会议。集团指李泽钜抱恙，有咳嗽及声音沙哑等症状，已接受新冠病毒测试，正等待结果，不会出席中联办主任骆惠宁下午召开的万众一心、合力抗疫香港社会各界抗疫行动推进会事项会议。集团提供李泽钜原定在活动上发言的演讲词，表示十分感谢中央对香港抗疫方面的各种支持，与香港同心抗疫，又表示一直积极响应政府号召，以实际行动与港人齐心抗疫。集团旗下4间酒店将提供超过3000个房间用作社区隔离设施，减轻政府面对隔离设施不足的压力，希望有助减低疫情传播的风险。此外，旗下超级市场及个人护理用品连锁店将尽量提供足够食物、日常用品、抗疫物资及药物等，以满足市民日常生活所需。集团亦在商场安排播放疫苗通行证宣传影片，让市民更了解有关安排。集团同时为员工提供疫苗假期，鼓励接种疫苗，减低感染风险，并为居家工作的员工提供电脑等设备，以便网上工作等。